我爸他够厉害呀，就这2天时间，他全部那一堆厂全部砍完了。昨天快一天。昨天一天。哎，不，昨天天，俺昨天啥人把就我早昨天把这我还有一点点个。啊，这火急火燎干，现在胳膊抬不起来是吧？我刚好抬不起来，痛苦了。我比他差点那个也。你别急呀、啊，你慢慢砍，一天砍一丢，一天砍一丢丢，你这一天就把它给搞完了。一天把我动完了，等早上起来就起来，我陪着他要，对吧？昨晚我说你再他们要，我就喝着回来。这半你这么老实，到杨家来办的。你看你哦，现在叫手疼，擦药了是吧？没有，后来我你下午叫你看见药了，后来我回来。那个药在我房间里。你房间有啊？有。我现在找，回来我。走就给拿。我再把它弄好了。嗯，哎，这些这么痛，手冰嘞，没事，我这里，这地方哈，嗯，就这一口，我的尸体，你别急噻，你一天开一天开，弄一天我就弄完了，你说这能不疼吗？哎，你那个肌肉，下午还今天下雨了吧？俺晓得昨天晚上就下雨了，我高兴得很，我掐都搞不到哎，大屋里都脏得很。对，哎，对对对，对，这特别爽。哎，这刚好我挖几下，那时候这样挖几下就好，对是吧？这样刷。对哈，对哈，这样的。嗯，就是打，就打舒服。哎，对对对，就是舒服。那你这个，你这个，我用力揉一下。我揉，人家跪起啊，我让我跪起，老师。你伤到里面了，对。先脱个布被，脱个布被。哎，你蹲着都蹲着不累，起来呀，起来，他娘不起呀，他就，哎，对对对，就个脸，我喜欢这个脸，我的台，刚好刚定的，你还是原谅了，我不说，我闭起，我不信，脱你下子就是。你用力那个拉着里面了。对。一节哈。哎。是吧？哎，都塞了，特别是倒娘的，倒娘的，是。该起来就疼，疼完你都不疼的，疼的就不会多了。该早该起来，起来。肯定，你休息了一晚上的话，它就会疼啊。我起来，就说你怎么站起来？哪个干呀？干得很。你一个人你还不好弄，这种。我就是擦一下就是，每个人在家就是搞的。那揉开揉下，笑死了。看看，不错。对吗？哎呀，洗脸呛个够，哎呦，嗯，是给他家家务，来给我四个人用。你这个不好弄。不能这个抓。这个晚上你洗完澡，然后他摸着你啊，这个抓。他就用不上力，一个人的话，是吧？这个要用力捏。可以了，可以，可以，不会，我天的很。要洗手。嗯，可以，可以，夹的个蛮过夹呀。这个放在这里。不要拿走，拿走。拿走，拿走，就拿这个擦，这个擦最好了。你放在这里。这一个转眼就10:30了，这娃是11:40下课，得提前把饭做好，这回来就得有饭吃。回去做饭喽。